入俄公投使战争性质将被重新定义，再现核战幽灵可能导致世界灾难。莫斯科在乌克兰4个地区设置的傀儡当局9月20日周二宣布，将于9月23日至27日举行紧急吞并公投。即将举办公投的4个俄战区是乌东的卢甘斯克和顿涅茨克，及乌南的赫尔松和扎波罗热。普京此举被认为是企图将侵略变成自卫。如果俄罗斯吞并了这些领土，而克里姆林宫又认为战争是在其领土上进行，那么核战争的幽灵就会出现。普京周三警告说，面对基辅的纳粹政权和西方战争机器构成的威胁，我们肯定会使用我们掌握的所有手段来保护俄罗斯和我们的人民。这显然是指核武器。普京今天周三在录制的电视讲话中宣布征用30万预备役军人前往乌克兰，这些人将被调往乌克兰东部和南部1000公里长的战线。肖尔茨周二9月20日在纽约的联大全体会议首日发言，严厉谴责俄罗斯对乌克兰的侵略。普京总统发动这场战争只有一个目的，侵占乌克兰。肖尔茨称之为彻头彻尾的帝国主义。他说，普京不仅在毁掉乌克兰，也在毁掉他自己的国家。肖尔茨还为西方保持对俄罗斯的制裁进行了辩护。他表示，德国将继续从财政、经济、人道方面支持乌克兰，包括提供武器，因为乌克兰必须具备抵抗入侵的能力。只有普京意识到赢不了，他才会放弃战争和他的帝国主义野心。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以视频连线方式向大会发言，他指责俄罗斯封锁乌克兰港口，阻断粮食出口，造成粮食危机，称任何制造饥荒的国家都应该受到最严厉的惩罚。肖尔茨呼吁尚未就俄乌战争表明立场的联合国成员国放弃中立态度，一个武装到牙齿的核大国，一个联合国创始国和安理会常任理事国居然试图用武力改变现有的边境，对此我们绝不能袖手旁观。美国总统拜登在联合国大会上发言也严厉谴责俄罗斯出兵乌克兰违反了联合国宪章的核心原则。拜登表示，一个联合国安理会常任理事国入侵邻国，试图从地图上抹去一个主权国家，俄罗斯违反了联合国宪章的核心原则。拜登提到，普京声称必须采取行动，因为俄罗斯遭受威胁，但实际上没有人威胁俄罗斯，除了俄罗斯之外，没有人寻求冲突。拜登警告，核战争是打不赢的，也绝对不能够打。拜登表示，美国会继续支持乌克兰。他同时宣布追加29亿美元，协助解决全球粮食问题。欧盟外交和安全政策高级代表博雷利指责普京威胁要在乌克兰战事中使用核武，是置世界和平于危险之中。一旦完成入俄公投，战争性质将被改变，乌克兰战争局势将有可能失控。一旦动用核武，那将是一场世界灾难，后果不堪设想。无论你是谁，无论你是什么立场，都难于幸免。谢谢收看、订阅、点赞，健康平安。